边受伤，受伤了。弟弟哪里受伤了？这里。哦，这里受伤了。罗斯尼克受伤。他说自己受伤了。那是红色的颜料，是不是？没有关系。啊，没有受伤。小宝宝这里。下受伤吗？摸好，你看没有受伤啊，对不对？有是你的下是红色的画笔。你可以下在上。